Hello， 欢迎回到博德家族频道 BD Family Channel。我们要做什么？对，今天要教大家做 DIY 弹弓射击挑战。那么我们会以 Angry Bird 的主题来完成我们今天的设计，所以我们话不多说，先去准备道具吧 ，Let's go！A few moments later. Yes， 我们回来了，所有的道具都准备好了，我们现在就马上去组装我们的道具吧 ，Let's go！给弟弟粘一个先，拿住，给粘。Yes， 你在日本。爸爸放太多个 glue 了，是死的。
Okay, Bowen, you go first. Uh-oh. 哎呦我的妈！我太难了。耶！大家学会了吗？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点赞、分享还有订阅哦。记得打开你的小铃铛，那么你就会看到我们的新影片啦。那么同时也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们你们想看的 DIY 制作哦。那我们会尽可能的去完成哦。那我们下一个影片见哦，拜拜。来，3、2、1，来。Why you still on your hair？ 怎么你粘头发？哦，怎么办？还有在头发，还有在，头发还有在。OK， 闪。哦，闪。OK。Action。Cut。弟弟。